但是你怎么样来看哈？因为现在呢，基本上在一开始有人在讲什么，讲说基本上现在中国第二季竟然是超越了美国，变成了 iPhone 最大的一个市场。那在这一次呢，其实也开始很多人在看到说，印度呢，它现在因为美国的禁令的关系，所以呢，他也接收了蛮多就是 iPhone 这边的一个制造嘛，很多越来越多东西都是 Made in India。 那目前来讲，印度呢，他们其实是在今天一个数字哈，说他现在已经出货量超过了20亿部了，所以呢，他们已经也不用再从这个中方这边进口手机，说一年会有18亿的订单，就整机然后进口进来这边整机之后，然后再卖给他们的人，因为他们有极大的市场，内部的市场有巨大的需求，现在他们可以自己做，然后呢，就说他们之前的这个印度制造的计划是成功的。莫迪哪一个牌子啊？他现在没有特定的说是哪一个牌子，但是呢，他要强调98%是本土生产。那个技术等级大概落后人家3-4代了。就是他不是讲最新，但是他讲的应该是，因为他讲的是整机的部分嘛，因为每年他说1.8亿的订单，以前是从中方这边进口进来之后做整机，那可是他现在强调说他们自己基本上有市场，然后有技术，然后可以开始来做这一些事情。那在这个整个最近也看到了说呢，他们开始有前海陆空三军的参谋长同时来到台湾，然后呢也开始说在南海这边要跟印尼强化国防啊，要给越南护卫舰啊，挺菲律宾南海主权啊，这是外交政策哈 Foreign Policy 他们的一个新的文章。好像印度他也在美国的印太架构下好像也想要找一个角色，您怎么样来看？印度事实上在这个太平洋这边，他的角色一直都是非常模糊的啦。我也不认为他有这个能力啦。所以来可能是参加国际会议啦。是。啊，那是参加国际会议啦。是啊，论坛是啊，就是智库邀请。那这也没什么，就是二轨的安全论坛。台湾当然有办嘛。那印度的那个科技力啊，我认为不能高估啦。因为吹牛灌水成分太高了啦，比如说他的 iPhone， 他事实上整个供应链大概只有占5-7%，那为什么他本来在吹牛啊，说他2025-2026，就可以到25%，后来没有任何人认为做得到嘛，做不到了，所以我是觉得对于他科技力，如果是软体倒有可能，可是如果是制造，我认为还落差非常远。那这个跟他整个产业结构有关啦。他事实上是更快进入服务业，跟中国不一样，是他变成是农业，然后要往上照理讲应该是进入工业嘛，对，然后未来工业累积到一定程度，服务业才大量兴盛，是，可是印度不是这样，因为他的印度理工学院是直通矽谷啊。所以他就，因为而且他又是英文嘛，对，所以他就很快的成为美国电子软体啊，软体业就直接跟美国对接了，所以大家都不做制造了，都跑去做软体了，或者说我们说电子商务啊等等啊，那或者做游戏了，就他觉得那个这个东西比较容易赚钱。这个是事实啊，是啦，因为制造业要蹲点嘛，对，要累积很久的实力嘛，这个难度高很多啦，那印度并没有经过这个过程，所以我甚至怀疑他连零组件都做不出来，就他可能是通通都是进口，然后就组装，然后贴牌这样而已，就跟早年中国大陆不是有一堆白牌手机吗？也是这样啊，就 assemble in India 这样。对对对，大概是这样，所以就是你不要太高估它了，那个灌水成分很高了。好，其实他现在呢，就大家看到这个就在他来到台湾这边，那他当然同时又讲了一些就是台湾的关系啊等等等。那我们也想请教一下您怎么样看这个讯息哈？这个讯息是我
很好奇为什么是在昨天公布一个2016年的消息、嗯、这是中国的国安部，他们昨天公布了一个哈，这个2016年说在云南这边有一个学校的退休干部，那个时候呢他长期有反动言论，之后呢还招募了敢死队，然后密谋要颠覆国家的政权，那称作是中国班加西工程。那个时候习近平2016嘛、嗯、执政才第四年，但是呢马上就被脏到了啊，整个就是一网举破这样子啊，央视也有报道，昨天有很多媒体有报道。这个时候公布这个消息，2016年的消息是。他为什么叫班加西？中国，他就他自己命名说这个叫做中国班加西工程。不，班加西应该是在印度那边啊。嗯。不，我不知道内情啊，搞不好就是有外力支持啊。嗯哼，那这个时候中方公布这个，你觉得这没什么啊？因为上个礼拜才讲到说他们在这个军工集团这边哈、哦、找到一个也是被 CIA 渗透嘛，这个礼拜又一个、嗯，那现在这个是会变成一个礼拜有一个吗？是在这个反间谍法通过之后，他们开始有更多的动作吗？还是说基本上这个就只是一个反间谍法之后的动作可能性很高啊？嗯，因为我不知道这个东西的内情啊，他可能是要做案例，是说比如说类似这样的事情，嗯，以后会有人检举这样。可能以后会一个星期看到一个吗？还是没有啊？他现在就是鼓励民众要检举嘛。嗯，啊，所以未来类似朝阳大妈这样的人会越来越多嘛。嗯，就他会去注意外国人在干嘛 啊之类的、嗯。那这个东西当然就是外企也担心啊，会不会影响他的行动自由？他来中国大陆之后啊，所以中国大陆也是要跟外企做沟通啊，就是哪些行为是允许的。那哪些行为是红线啊？比如说我举例啦，那个我知道那个摩根大通啊，他本来在大陆有雇佣200多人在写研究报告，科技业的是啊，那他现在就把他解散哦，因为大部分都是大陆人，嗯，那可是他因为他帮外资写报告嘛，对，那这个就牵涉到你要去收集中国一些新的公司的资料嘛，是，可是这里会有灰色地带。你到底是来写报告、投资报告，不是因为你帮助外，你帮助外国，对，重点是你帮助外国，是，他是外资嘛，嗯、啊，那现在就不知道说你帮他收集商情，对，可是现在很多都是军工合作有灰色地带嘛，所以这样叫不叫刺探国家的机密了、啊？而且他很多公司都是国家的、啊，嗯，啊，那假设有一家高科技公司，那这个。他的技术刚好跟这个军工有点重叠，或者是跟国家的敏感技术有点重叠，嗯啊，那作为一个外商的气管顾问公司，我会去收集这种资料来写报告。哦，有可能是一个灰色地带。不，所以他就把人员先裁掉啊。嗯，他说等规则比较明朗之后，我们再来啊，变成这样啊。就目前确实有这个状况啊，因为大家不知道嘛，因为他现在进入了鼓励民众检举嘛，是，然后开始把这个也是事实啦，就是美国的外商跟 CIA 有没有关系，当然也有人会假借这个身份嘛，嗯，你也不能排除嘛，嗯，那有些是用学界的身份，用各式各样的身份嘛，啊，所以。我坦白讲，我也不确定那个明确的线是不是画得很清楚了，哦，因为这个东西在美国会相对清楚，嗯，那在中国大陆你就不确定，变成这样。是，好，所以后续我们可以再来看看哈，看是不是。比如说我随便讲，做 AI 的，是，那你去研究这个，假设 AI 一定会有跟军方合作的项目嘛？对啊，那你要写这个东西的报告，一定会碰到吗？一定会触及啦，你就会去问人呐、啊，是，不然你怎么写报告？嗯，网络上搞不好还没有任何一篇文章哎、欸，对，所以你一定会去接触人嘛，对，那当你接触的时候，这个叫不叫刺探？不知道，不知道啊，真的不知道啊，嗯，比如说我们台湾新竹科学园区，我知道也有一些跟中科院有关的公司啊，是啊，是啊，那中科院是军方的，嗯，那我要去了解。因为我有一两个朋友是这种人，他们就跟我讲，他们不能讲，他会守着那条线，
OK， 因为他知道他跟军方在合作。是。哦啊，可是如果我一直纠缠要刺探呢、啊，你懂我意思？懂。那这个就会构成一个敏感地带了。是。好，那我们最后呢，这个美国国内哈，在现在还是必须要讨论一个话题，因为在夏威夷这边，目前最新哈是已经有破百人死亡，但是非常遗憾的，这个夏威夷州州长告诉大家，因为野火它当时温度太高了哈，所以呢，可能这个温度870到970度，对，要逼近上千度，那所以呢、嗯、是那个热度连金属都会融化，也因为这样，你知道殡仪馆的焚化炉的温度是多少度吗？多少？900度，就是对烧成灰，所以现场他们说有很多基本上都是一碰到然后就会碎满地，然后所以他们真的很难去做这个后续的身份鉴定的这些问题，所以他们也呼吁大家，如果说呢有家人在这边的话，能够尽早来登记啊联系啦。那目前还有上千人是失联的状态，民怨开始在持续的累积，因为只找到了确认身份的只有4个人，你想想看、嗯、这个数字你就可以理解这现场是怎么样的一个惨绝人寰。拜登终于醒了，他告诉大家为什么我第一时间没去，不是因为我要度假、原因是因为到目前、基本上我是希望不要妨碍救灾啦，可是这样一个举动大家没有办法接受，即便他说了每一个家户呢他就发$700的巨额救助金、对不起啊，他没有指示夏威夷的军方介入，夏威夷的军队军方在这边的部署有将近50,000人，对，可是军方并没有介入救灾，没有，这个拜登绝对使得上力，这他才能使上力，对对对，你应该是这样讲吧，是他才能使上力，国防部长也可以啦，哦对啦，可是大家还是在等他，当然当然是嘛，他没有下令嘛、啊、州长要怎么说话，他没有下令，不，州长只能用国民兵，是啊、嗯、对对啊，那所以大家就要问啊，说你一户给$700，那你怎么不想一想，这个现在呢，你又给了乌克兰2亿美元的武器？哦，那个不一样，那是军援。当然啦，那他的、嗯、对于政客来讲，他一定是拿那个数字来对比嘛，嗯、就是觉得说你对乌克兰这么大方，你对我们这个夏威夷的居民是怎么样的一个在算计？所以呢，这个就很明显的一个。应该说他吃定了夏威夷州，因为夏威夷上次拜登拿到了选票是63%，过半。而且没有共和党的人，他认为根本就是稳稳的，就是民主党的地盘。这真的是就让大家觉得说还不知道要说什么哈，所以川普直接骂他，这是史上呢最无能的总统。但是也不知道这次，你觉得这次事件过后，夏威夷的选情会有所影响吗？你现在还不知道真正死亡人数啦，还都不知道、啊，现在到101嘛，嗯，那有1300人失踪哎。我跟你讲啊，那个 Katrina 飓风，嗯，死亡人数是1392，破千，对，1392啊、嗯，那 Katrina 当然造成那个布希的民调大跌了，嗯，啊，不过就是在那个州的周边了、啊，是，因为美国毕竟很大、啊，嗯、啊，那这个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它是外岛，嗯，所以美国本土没什么感觉，对，啊，就是除非你是大量报道了、啊，嗯，那当然现在大家已经感受到了，因为福斯新闻就拼命打，是、啊、真的是很离谱了。嗯，真的是让大家没有想象说美国是这样的一个状态，而且民防的警报通通都没有响，没响。嗯，到底是什么样一个原因还不知道。目前说有可能起火原因是供电设备故障，那损失金额呢已经是上看到$100亿，之后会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收尾？拜登到底有没有办法让夏威夷这边的居民？真正的感受到他真的很关心他，因为他们票都投给他，还不知道。希望拜登能够再努力一点啦。好啦，今天全球大量化，非常谢谢亮哥来到我们现场，跟我们一起来聊国际大事哈，包括了这个星期，其实大家都想要知道的是，在美日韩三方的首脑会面之后，有没有可能对于东北亚这边的局势造成影响，或者是后续的影响有可能会是什么？我们下个星期四中午12:30，全球大量化同样要请亮哥来到现场，跟我们一起来好好点评国际大小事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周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在看完了全球大量化之后，要记得等等下午的2:15，我们的新闻大白话全球大放送。以往呢，可能会有一些地区没有办法看到网络直播，现在只延迟15分钟，全球观众都可以看得到。欢迎赶紧加入线上直播。